哎，大家伙早喽！7月20号星期日，今天轻松跑，下周5就是比赛日。这一天就开始调整，因为这个比赛对我来说还是有点重要，倒不是说为了冲成绩，是为了明年的参赛资格。今天6点半约了观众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什么呢？分享点不那么有劲儿，不那么带感的东西。又到了分享做一个跑步自媒体的小烦恼的时候了。确实是谁也不可能说每天都充满斗志。昨天直播有小伙伴问，有没有遇到特别烦不想跑的时候啊？有啊，今天就不想跑，主要是昨天那个跑完以后，今天觉得非常累，而且入夏以后，再加上就说实话，今年的训练强度，就这种训练周3、周6的强度，要比去年大。就对我来说，就我使的劲儿更多，就导致一个从来没有出现过的情况，就是以往不管是周3还是周6练完，我其实跑回家都没问题。那这2次其实也没问题，但是就特别不想跑，就想溜达着，就说明你身体有反应了，你累了。看这个蝉鸣声音巨大，这边到了盛夏，下周5去富士山登山的一个比赛，跑步比赛。今年参加资格赛，就是半程组，可以理解为登到富士山的5合目，1500的爬升，16公里的距离，可能是好像是2小时10分还是多少之内完成，就有资格报名未来3年的登顶组的比赛。那明年我要去那个登顶组，就是全程组，所以今年那比赛对我来说很关键。我怎么着我得在他那个要求时间内完成，对我来说是个小挑战，因为我从来没有跑过这种路，就从来没有过。别说跑，可能走都没走过。原来爬山都是走那种，要不然就是柏油路，要不然就是有石头台阶的路，对吧？他那个就好多都是野路，然后爬升可能也挺陡的。首先是关于直播回放，是这样的，就哔哩哔哩的直播回放做得很差。原来我都是自己直播的时候 OBS 直接录像，然后同时呢录当时的弹幕，就是通过接口，然后再合到一起，然后再剪辑再发，就不剪辑做个字幕再发。后来不做字幕发，再后来我觉得就这样弄其实效率非常低。正好后来哔哩哔哩有了自己的那个直播回放，其实我每次播完我在后台点一下投稿就好了，但是呢他们后来出了一些问题，就是首先转码和审核非常慢，差不多要1宿，就到今天早晨这时候可能才能上线。这不是一个大问题，但是大问题是他的那个录制有时候做得不好，就会音画不同步或者出问题。这个其实对我来说也不是大问题，我大可以不管它，但是呢就会有评论和弹幕，然后我就要回复，我要解释，我说这个是怎么回事儿。但是呢我个人的性格是我不喜欢解释，所以呢就只能是退而求其次。大家可以去其他地方看，播完就会有回放，好不好？然后这是第一个负面情绪，因为你去跟人家反馈，人家还第一是不太积极，第二是就一直强调不是他们的问题，是我推流的问题。那也没关系，这无从验证嘛，对不对？但是还有一个引发出来的负能量是什么呢？就是咱们的节目几乎是日更，如果加上会员节目的话，几乎就是每周可能会超过七部或者是7部，每一部都是10多分钟，会员节目可能20多分钟、30多分钟，甚至有40多分钟。就
我知道您可能，当然了，这是我的荣幸，您喜欢我，想在背景声音听，说不够听，我能理解。但是其实，就是想听的话，永远都不够听。我也有想听的节目，喜欢的歌星，他可能几年出一张专辑，我也不够听。就是我只能跟您保证我尽力，但是有时候，你知道做自媒体是这样。对我来说，我昨天跟家属聊，我说我到底是为了什么？其实，就算现在很多一大部分的收入来自于他，我也仍然认为我是为了，就说的庸俗点，就是我其实想出名，我有虚荣心，这是地方，但是这个呢是建立在说我希望我把它做得特好出名，而不是把它做不好出名。就我有一点轻微的或者中度的完美主义倾向，那第一是面对不好的东西的时候，我可能会焦虑；第二就是，像面对去不停的让我做我可能做不到的事，比方说直播回放这件事儿的时候，我也会焦虑，我会觉得您对我不满意，我会觉得哎呦，这怎么办？那我知道这事儿不重要。说心里话，其实这对任何一个自媒体都不重要，但是对我来说可能有一点点重要。拜托屏幕前的各位，我只能说我尽全力。你看咱们的直播从最开始的1个多小时到现在的2个多小时，对不对？而且我也问过大家，周中行不行啊？有没有空啊？那一般平常大家都上班，也没法再多聊一聊。那挺喜欢在镜头前聊天的。然后另外呢，第二点就是，你看我其实就我不是杠精，我很少说在节目里说谁或者说这说那，我还是我那观点，我觉得这世界上没有单纯的好人和坏人，每个人做事情都有他的目的，只不过为了达到某一个目的，可能有的时候做对了，有的时候做错了。那我也不是说一定要反驳别人，但是我就说这么一个朴素的道理，我从来没有因为想要博流量、博话题而去说任何违心的话。我的初衷都是，我想把我当前就是我认为对的东西分享出来。比方说，我今天吃一菜，我觉得特好吃，我就想跟大家分享出来。这不可能所有人都觉得好吃，肯定是有很多人觉得不好吃的，那没有问题。但是，那我不是为了和认为这道菜不好吃的人抬杠而说这个事儿的。但是有些事情我会坚持我的观点，比方说到目前为止，或者说我觉得我可预见的未来，我仍然认为，比方说对于普通爱好者想出好成绩，好量是不可放的一环等等，或者说训练的时候要吃一吃苦，这样比赛才会有更好的成绩。这些有时候像一些个体差异的东西会有片面性，那没办法，那自媒体本身就是一个主观的事情，因为我输出的都是我主观的想法。您喜欢哪一位自媒体的创作者或者哪一个明星，你也都是喜欢他这个人，而不是他像别人，对吧？然后那天特别逗有一事儿，那天本来也特别累，情绪低落，然后约了观众。这是怎么约的呢？是那天我突然收到一个好友邀请，好友申请，微信的，我通过。然后我问了一下，我说：“哎，您是因为我那2天没有给任何人微信，之前给的都加了。”然后他说是朋友给他的，他想认识我。然后说到这儿，我先插一嘴，就是我特别希望能够认识更多的朋友，但是呢，劳烦屏幕前各位，就是如果是这种情况的话，您先跟我说一下，说哎，那个黑影啊，或者小李呀，我这儿有一朋友想认识你。能把微信推给他吗？他是谁，我让他备注一下。我肯定说好啊，没问题，谢谢您。这都是我的口头禅和标准语气。那天特别突然，加了以后呢，
小伙说我是您的忠实粉丝，在来大阪了，想见您一面。我说行啊，我说那某某天早晨6点半，在那个大阪城的Arbeker可不可以？然后我说那个，然后小伙好像后来我紧接着就说了刚才我说那话，我说您是怎么就知道我这号的，就说岔了。小伙回完我以后呢，他也没有回我说行不行那时间。我说那行，我说那咱们忘说是明天见还是后天见，就结束了。结果见面那天到中午了，我收一微信，小伙发来的，说抱歉我睡过了。后来家属安慰我说人家也没回你行还是不行啊。我说对，就是我其实是一个对待事情相对比较认真的人。今天6点半约了观众，还有10多分钟。不管什么事儿，不管是工作、生活、训练、比赛，还是我们的频道，还是和频道里各位去沟通这些，包括应该不出意外即将会上的，不能算是联名款吧，算是定制款的跑步背心儿。这个事也是，这个事情一有结论我会第一时间公布的，因为我是应该是最着急的人，所以您放心。这个蝉鸣的声音太大了。另外就是之前跟大家分享，我在评测一双当时还不能说的缓震鞋，是那个昂跑的，没在哔哩哔哩这边发，在小红书那边发的，是那边的合作评测。然后这也有就跟你找别扭的，就是说你这种跑者怎么能，你就不适合评测这种缓震鞋？那我问您啊，就咱说句难听点的话啊，直接点说，跑步自媒体能干到这个程度的，谁跑的都不差，谁都是优秀跑者。那缓震鞋找谁评测去啊？对吧？讲道理吧。那 Nike 签吉普乔格，那是不是？那他也不能专门签一个入门跑者，专门给他宣发他的缓震和通勤鞋呀。另外就是你看，像就算是我们这些算是训练有素的跑者去评测缓震鞋，也是我看各位评测都是跑了上百公里，我也是。其实啊，说心里话会更不容易，因为像我平常不穿这种缓震鞋，我只能去，就是我得先习惯它，然后再去了解它，再去测试它，再去看看从哪个角度去和需要这种鞋的小伙伴去分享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都本着互相理解的态度去。不是，你好，是你约的我吗？没有，没有。今天无意间碰到您了。啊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我正好今天约了人。啊。嗯。那您先。不介意，我们可以一起。我还有6分钟的时间到那边。啊，行，那我是来玩的吗？啊，对，我带家人来玩的。哦。我想着先来这边碰碰运气。啊，可以，我刚到，我刚到公园里。看小伙跑得不错，你方便被录到吗？我这儿在开着。没关系。哎 ，OK。我今年去北京的时候，您那会儿正回家嘛？哎，那会儿天太冷了，北京没遇到你。春节的时候吗？对，春节的时候。北京人吗？啊，我不是北京的，我也是去北京带老婆孩子玩去的。哦，明白。从哪儿来？啊，我宁波的。宁波。对。我看跑得不错呀，什么成绩？方便说吗？啊，我就跑过一次半马146。哦。跑了几年了？跑了大概10个月这样子。10个月啊？这个本来就很瘦，对吗？啊，我之前骑车。哦。就是竞速类的嘛，就是骑公路车嘛。对，公路车。嗯。后面因为时间没那么多，要带小孩了，就改跑步了。OK。跑步强度高一点。不知道是不是前面那小伙？是您约的我吗？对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正好碰到了观众，我们就一起。好。你介意被拍到吗？没事。从哪儿来？杭州。杭州。对。
7月20号星期天清晨，跑了18公里，今天第2个训练日。为什么跑的少了呢？就下周比赛了，这周调整一下。昨天那强度跑完，说心里话，今天有点迈不开腿。就是这个季节，其实跑也就跑了，也能跑，然后运动表现也不差，但是就是可能心理上会觉得更累。所以夏天顶住，秋天不一定肯定能有好成绩，但是秋天的时候，至少在比赛的时候心里比较踏实。今天没带水，今天买个水。今天偶遇一位观众，然后约了一位观众。明天可能还有朋友，那明天约的朋友，人家就说的很实在，人家说这带着家人来玩确实是太累了，咱们今天再定，看看明天能不能那么早。因为我有时候也挺抱歉，我太早，就是什么时候是咱们就沟通顺畅就特别好。今天平均配速5分13，还行，跑了1个半小时，特别热。今天有大太阳，周日中午出去转转。那这么着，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，健康平安。咱们下回再见。